哇，看一下这个黑尾，这个黑尾大哦，老上，大货大货。那芭蕉树上有黑尾了，这个季节黑尾已经很大了。秋季呀。哟，来了不？今天又开始出来搞了不？啊，今天要真跟2个大师哈。啊，如果没有诱风水的话啊，就像找这些芭蕉树啊，现在这黑尾基本上都上芭蕉树了啊，拿过来逗诱给它吃，很快的，诱风水都不用打。这个风废了，要喝酒了，要喝酒了。它吃肉就要喝酒，我跟你说，知道没酒不欢。它这个风只要一吃肉，它就要喝酒了，为什么嘞？没酒下不了，没有酒它下不了肉啊，所以等一下它回去就要喝酒了。你看一下，别抢啊，别抢哈，有的吃别抢哈。一台过啊，你看一下这个黑尾多大，大不大？开看，啥也不说。起飞。这波换了点啊，这波从那边追过来600多米到700米卡头船了啊，根本就。飞到这边本人上标 ，boss 上标这边。然后飞到这个地方来就师徒船了，看一下在不在制片啊？不在制片的话，可能就在河对面了。大哥啊，你倒是吃一口啊，大哥！来都来了，哎呀，别走别走，哎，还是老表那坨肉比较香一点。嘿，哎呀，不用等了，无烟。来，直接过去找了哈。这波的话，应该差不多了，因为之前是从那边追过来的，往这里卡头船，在这里卡丢了，然后在这里打点，它又往这边飞，又进了这个桉树林，所以它的窝就在这里啊。所以我跟这个老铁直接过去，把它找出来先，再穿衣服。来看好这个标哈，来了，看见没有？来，钻进去了，进到里面，那下去了，那在桉树林那里一直穿，然后慢慢往下降，还在往前走。我靠！到了，我操！来，落了，就在这里落了。然后带你们过去看一下，落了。好想要內高位哦。有啊。啊？这里头。来，带标的进去了。好勤啊！哦，桉树林里面的，你们说桉树林的不大？啊，穿衣服。搞个中午饭，吃个好一点的。等一下，啊？
one。这笔留给他怎么样？还行吧，很多虫了哦。危险我们就不留了，就是不危险。是个蜂王。Okay, beautiful.